新鲜的。生呛虾，我真的，我超喜欢吃这一口。哎呦，咋吃吃不腻，吸吸它的虾脑。还整口香菜。这夏天的时候真的是喝啤酒必备啊，整点汤。哎，我看人家那么一扎都把菜给扎起来了。嗯，啊，这是家老大了，吃老过瘾了。我真感觉就这个东西哈，只有第一次，没有最后一次。完了，没了，这还有一个呢。又到了吃生呛虾的时候了，好久没吃了。今天这个咸蛋味正好。香菜，嗯，咋这么好呢？哇，这个老大了。我现在吃这个是不是越来越顺手了？我感觉比之前的时候要熟练很多。